不要插座，不要插座，直接就直接让按一下。就是你这个那个空调背后的那个电源线，电源插座线直接和这个线接，然后那管道就从那个洞后面走出去就完了，然后你这个应该是只看到一个空调的，什么都看不到。对，就是你把这个插座省了。对，就这个意思。之前我们找那个你们安装师傅过来定了位的。把型号定了位之后，然后我们做的水电。这个今天是来安装空调我们之前在设计的时候就已经把空调的位置就是流线的位置，还有布管的位置都已经设计好了目的是能够达到一个极简的一个安装的一个标准也就是这个空调的管道还有电源线全部把它隐藏起来。总共是有2个空调，一个是4卧的这一个，还有一个是那个主卧主卧还有2个挂机。它那个空调安装还有一些费用，它那个高空安装费200块钱，然后拆那个外面的百叶窗什么的，还有自己的装的那个自己封阳台做的这个窗户是120，然后外面还有一个不锈钢的支架80，一共大概400块钱吧，这个大概价格就是这样子。你具体的？知道，这接线嘛，对呀。当心点师傅。把线路进去，连了，把线路进去了。下，滚蛋！滚蛋 ！OK， 好的。这个装好了。这个外接光装外接。正好都看不到，是不是？对，就是要这个效果，挺好的。好，那这台也装好了，那个它的那个可以看到它这个线还有管道都是藏在后面的，都没有露出来的。